在加利福尼亚州的圣西蒙有一座传奇的城堡，赫氏城堡。这座城堡的主人是威廉·伦道夫·赫斯特，他是美国报业大王、企业家、赫斯特国际集团的创始人。他的事业如日中天，他创办了旧金山观察家报，并收购了纽约时报，使这两份报纸成为美国最具影响力的媒体之一。赫氏古堡建于山顶之上，能够最直观地俯瞰太平洋和众小山峰景色。房屋的主体是一座地中海风格建筑，面积近7万平方英尺。赫氏古堡包括了一座有165个房间的房子，占地127英亩的花园，一个大型室外游泳池和一个室内游泳池，还有一些观景阳台和小广场等。赫氏堡与欧洲中世纪君主的城堡相似，前面是海，后面是山。它的主楼共有115个房间，一个大的游泳池，两个图书室，一个电影厅，一个聚会厅。此外还有3栋独立的客房，全部房间加起来是165个。难怪曾经去过赫氏堡参观的音乐家肖白纳说，如果上帝有钱，他也会修建这样的住所。赫斯特酷爱收藏艺术品，在他的城堡内，他的收藏大多放在城堡的房间内供人欣赏和使用，从来没有想到会卖。城堡内的图书馆收藏的手稿、绝版书、善本书全部是比较罕见的。书柜上摆着公元前2世纪至8世纪的希腊陶罐。这个图书馆让英国著名的二战首相丘吉尔感慨，自己可以足不出户在图书馆待上几个月。城堡内的大餐厅是赫斯特和朋友名流吃饭的地方，也是他引以为傲的。这个大餐厅就像个大的艺术宫殿，里面挂的饰物、放的物品都是16、17世纪欧洲过来的，显得古香古色。在这里吃饭感觉像回到欧洲贵族时代。谁也说不清楚赫氏堡到底值多少钱，光这些古董和艺术品的价值就已经是没法说了。这真是个大宝藏。这个大城堡在赫斯特去世以后，他的儿子把它献给了加州，所以游客才得以领略这座城堡的魅力。